一个满分的卫生间里面有12个贴心小细节，看看你家缺了哪些。过道安装感应灯，企业不摸黑不刺眼，做个智能镜，边化妆也能边听音乐。侧边做个金属壁龛，可以放常用洗漱用品。洗手盆做墙排下水，按专业下水器防堵还好清理。侧边做开放格，放直接手机伸手就能拿到。旁边预留插座，不光智能马桶用，手机充电也能用。马桶上边置物台放常用物品，拿取方便。右边安装高压喷枪，卫生死角一冲就干净，再按个扶手，腿麻了也不怕。最上边做个储物柜，存储不常用物品，对面再按个报警器，老人遇到危险第一时间就能呼救。淋浴区不做突出地面的及时，地面下沉，安装拉槽大理石，超长地漏，快速排水，外边水也能流进去，无绊脚。干区洗手盆的正确做法，最近看很多间都是这样装的。洗手盆左边做了矮墙，中间镜像柜，右边留的空墙，实用性及使用率很低。洗手盆下水都是直排外漏，难看还不好打理。其实可以这样做：一，不要矮墙，做抽拉柜，可以收纳存储更多的洗漱用品。台上做大理石台更防潮，上面再做小柜和玻璃隔断，增强储物，隐私性更好。二，不做直排下水，改墙排，原下水按地漏，再搭配专业墙排下水器，这样做美观好打理，还不怕堵。三，不做笨重的金线柜，改智能镜，带除污功能。它美你也美，侧边抠洞做个金属壁龛，放常用洗漱用品。卫生间干区这样做，美观实用。